这个翔呢，他想跟亲爱的思纯说呢，6月9号，今天是你的生日哦。那希望你呢，未来的每一天，身体都是健健康康的哦。然后呢，可以做自己想做的事，不会有太多的烦恼。那他说也请继续忍受他莫名其妙的情绪哦，文馨啊，最后他想祝你生日快乐，帅哦。然后他想点一首《简单爱》这首歌送给你哦，帅啊，文馨，拜拜喽。我想就这样牵着你的手不放开，爱能不能够永远单纯没有悲哀？我想带你骑单车，我想和你看棒球，想这样没担忧，唱着歌一直走。我想就这样牵着你的手不放开，爱可不可以简简单单没有伤害？你靠着我的肩膀，你在我胸口睡着，像这样的生活，我爱你，你爱我。优质啊，温馨哦，拜拜喽，帅啊。